怎么能力哦？哦，我想可能第一个就是说，你可能觉得你自己觉得数学不错吧，这是第一个。就是那另外一个可能就是说，你可能觉得说想一些困难的问题还蛮喜欢的嘛。然后或者说你喜欢去解决一些有意思困难的问题吧。我觉得大概是这个样子，就是好奇心，然后有一定的能力，因为你没有具备某些能力，可能来念数学系可能也不是很适合。就是你可能就是比较传统的出路，可能是继续走。如果说你真的很喜欢数学，然后想继续做研究，去走数学研究这个路线，那就是可能念硕士班或是念博士班，那你可以往这个数学研究的方向走。那另外一个方向其实是也很多很多同学会做，就是可能是往金融科技啊，或是资讯科学，或者是说统计啊，几率，就是比较应用的方面哈。那甚至其实现在也有，或者是资料科学也是现在一个很热门的一个领域哈。那为什么数学系同学可以做这些事情？最主要还是说，因为我们受过很严格的这些训练哈。那就大家除了说希望学完数学之后是逻辑很清楚之外，其实因为我们在做很多过程中，其实是训练大家怎么去解决问题。而且其实这数学系的课比较特别，就是说其实常常你做一些习题，你开始也不知道怎么做，因为老师没有真正讲到那方面的东西，可是你就要尝试的去思考说，怎么去做这个问题。那其实在外面很多工作其实也是这个样子，就是可能你的公司希望你去做一件事，可是可能开始没有人教你啊。那在数学系其实我们常在做这样的事情啊，所以可能大家对于解决问题的能力的，就怎么去解决问题，大家是有一些经验啊。那这个经验我觉得在很多工作上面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其实你的老板不肯把所有事情都交给你，那就要靠你自己去把问题解决。那问题是怎么去做一件事情，其实在数学系的训练一直在做这样的事情啊，就当然有些很难，有些比较简单啊。不过其实我觉得可能优势就是因为我们有很清楚的逻辑思考的能力，然后我们有一些知道怎么去解决问题的一些能力啊。那当然在这个过程中，你可能也会用到一些专业的数学知识啊，你可以把问题把它就是把它转换成是一些跟数学相关问题，那可以利用你的专业知识去解决这个问题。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就数学很难这件事，我是不知道说大家是怎么觉得数学很难的、啊，就是应该说数学应该不是很容易啊，应该是说要念得很好可能很难。我觉得可能是这样讲比较清楚，就是因为你如果一些基本的训练，如果大家有花够多时间，应该就是了解它要过，我觉得应该不是这么难吧，至少是我的感觉啊。那它难的是说你怎么把它学得很好，我觉得这是比较难的啊，就是学一些基本的一些认识，我想这个应该是还好。如果大家我想考得到台大，应该都有这方面能力啊。那数学系是很难毕业，我觉得这个跟时代，因为其实我至少我在我们现在看，好像现在其实大部分学生应该都可以毕业哈，就是可能也许每年有几位，可能有五六位，可能因为一些某些特殊的原因，就有些课没有过，所以我觉得可能好像就是真的，我觉得可能不是很难毕业哈，所以我觉得可能也许是一个迷失吧，就是因为现在老师也比较合理，不会说做一些无理的要求哈，所以你如果有上课做作业，然后呢有跟着。就是跟着进度，我觉得要过应该不是很难才对哈，所以我大概是这个样子。其实第一个，我觉得可能要先知道说你对数学到底还有没有兴趣啊？因为我觉得如果没有兴趣，强迫自己做一件事情，其实也不是很好啊。所以我觉得我一般的时候会先跟学生讲说，你对这个东西是有没有兴趣啊？那如果你有兴趣，那下面就是可能是要去了解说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这些困难哈。那其实常常有时候可能是时间上的
安排不好，可能就太忙于做某些事情，然后就没有跟上课程，然后呢就课程落后哈。那另外有一些同学可能是不了解说数学系到底在做什么，就是可能搞不清楚说考试的时候考什么，特别是有些刚来台大的同学，他可能不知道说其实高中的考试跟大学考试其实差蛮远的哈，所以可能要了解这些就是问题出在哪里了。我觉得可能这第一个先要去了解说问题是出在什么地方，然后去看说，这个问题怎么解决它。那如果说有时候可能可以请一些辅导小老师，因为现在系上还蛮重视这一块，就是如果真的同学有需要特别帮忙，我会帮，除了课程上的助教之外，我们还安排这些辅导的小老师。那另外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可能是要跟任课老师谈，就是知道说老师的要求大概在哪里，然后你怎么样子可以学这些东西。那其实最重要还是要找回自己学习的动机，因为你如果没有学习动机，就是说这些问题都没办法解决。所以我觉得重点就是说，是我会勉励他们说，你要先找到说你为什么，就是说就有一个动机来把这个课程修完，然后呢然后再找到适当的方法去把问题找出来，说你在什么练问题，然后去解决。那系上当然有资源，我们就会尽量去帮助同学这样。那其实对这边有提到，其实我们常常有很多同学课程表现不好，其实我常常都跟同学讲，其实你课程表现不好可能有时候只是因为自己的觉得说你不想花这么多时间了。我觉得很多其实都是这样，或者说是就有些课就你真的，因为数学的课程还蛮多的，有不同的需要不同的能力，可能这方面能力比较缺乏，可是并不代表说你没有能力，因为可能你比较专长在某一些方面。那重点就是说是呀，就是这个态度是要正确，就你努力做好什么事都可以做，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另外可能一些比较有趣的经验是在数学系呢，其实我会遇到一些同学，他们呢可能课业非常的，就是按照大家的传统的这个看法，可能是课业非常不好。例如说我遇过一个同学呢，他因为他其实一上台对戏他就觉得说为什么要念数学，他其实没办法说服自己，他说为什么我们一天到晚要证明，就是因为从高中他觉得他高中数学非常好，然后他很喜欢数学，可是一到台大数学系之后，他发现为什么老师这么烦，一天到晚要证明，他其实没办法说服这件事情，所以他到后来课程其实有很多问题。那就是后来我辅导这个同学的时候，其实后来我跟他讲这句话，就是说你数学不好，其实可能不见得是数学问题，有时候是可能一些态度问题，就是你可能遇到一些困难问题的时候，你从来没有真的想去面对它，去处理它。那其实这个其实不是数学问题，可能是因为你在处理的问题的时候，你想反正问题来了，我就不管它，躲避它。那后来其实是这位同学他毕业的时候，他有一天写卡片给我，而且这位同学他后来一开始也是反正经过一些非常多的努力，他到大四竟然考到好几间的研究所，所以这个跌破很多人的眼镜。那其实后来他自己跟我讲，他真正把心放下来念数学，他就觉得数学也不是这么难，所以其实常常是因为一个态度问题，就是你有没有真的去想要去了解这些东西，努力的去思考它。所以这个经验其实还蛮特别，因为这位同学后来其实还是一开始是数学，就大家觉得他数学不是很好的同学，可是后来呢就考到好几个研究所，而且就是他考到台大还有政大的研究所。所以其实我遇过几个这样的例子，其实不止一个，所以我常跟台大同学讲，其实大家考上台大都非常优秀。那重点就是说你自己是不是愿意把这个心思放在学问，就是这个数学上面。那只要大家可以说服自己来学这些东西，我想一定都可以学很好。我在想可能第一个你要先思考说你为什么要念数学系，因为就是说是先要去了解说你为什么念数学系，就是当然第一个你可能是对数学非常有兴趣，不过这个有兴趣你可能要去了解说，可能不见得说是你考试考得很好就代表说你数学很好，所以可能大家去也许了解一下说大学的数学在学什么东西，也许因为现在有很多
很多课程，就是我们台大有很多线上的课程，大家可以去看看一些可能大学大一最基本的课程，例如说微积分、线代数，就是那样的知识，你会不会有兴趣？好，那我觉得这个是就是要了解说大学数学到底在大概是在学什么。那特别是我们在台大数学系非常强调一些理论的证明，那它不是只是单纯的计算，你要先去问自己说你对证明这件事情有没有兴趣。我觉得可能因为现在的高中可能大家对这方面也不是这么了解什么是一个证明，所以可能可以花一些时间去了解说证明这件事是什么意思，那你对这样东西会不会有兴趣。那你如果有兴趣的话，就可能可以来思考说，哎，数学系是不是适合你这样子。其实这个问题还真的，我以前其实我是交大应数系毕业的，所以我念过数学系，不过这个我后来其实对纯数也比较兴趣，那所以我刚好也是了解啊。那我觉得可能应数系跟纯就是跟例如说跟台大数学的课程差别，其实例如说应数系的线性代数啊，它可能比较偏重矩阵的运算啊，那它是因为这样理论，可是就是说，其实可能理论部分可能不会这么多强调，它可能比较偏重在矩阵的一些运算上面。那如果是数学系，可能就是会比较着重在理论的一些证明这样。那微积分可能我觉得应该还好，因为微积分知识可能还不会差太多。那可能那在应数系的话，一般的时候，那他们也会学高等微积分啊，就像是我们的分析导论这样哈。那这个其实我觉得应该也是差不多。那下面就是代数部分呢，在应数系其实会修的比较少，应数系一般的时候代数只会开一学期而已，而且他们的介绍东西都是可能比较不会这么深入这样子的，不会像我们数学系是开一整年的课啊。那所以代数大概是这样，然后还有其他课程，例如说还有啊，应数系可能还会再强加一门课，就是数值分析，而且他们一数值分析课一般，我如果没记错，应该会是一年的。那就是像是我们的数学导论，就是计算数学导论，我们是半学期这样啊。那下面呢，其他例如说复变，这个应数系也会修的，纯数系也会修，然后还有那方程应该也是类似，就是PD 就是常规方程跟偏方程，纯数跟应数都会修的。那其他的可能另外在应数会修的比较多的，就是可能是统计方面的，因为我们数学系几率导论是必修，可是我们统计是选修的课啊，所以可能在应数系那边统计方面的东西会修的更多一点，所以就课程上面是这样。那至于说实务上面的差别，我觉得可能就是说数学系可能比较着重的还是比较一些理论的证明，这样就可能在应用端可能不会强调这么多，可是在应用数学他们会强调说可能是看让同学可以看到说这些东西在实际的一些问题上面是怎么用这样。那其实现在台湾有些应数系，例如说中央应数系，他们其实是走比较偏重资料科学跟机器学习这一块，因为现在的应数系跟那或者说应数系他们还在强调可能一些模型的建立啊，数值分析模型建立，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好，那我觉得可能例如说是若是单纯的数学系，可能就同学可能对证明就是比较严格的证明东西会比较有兴趣，那这个应数系你可能就也许这些同学可能对应用端可能没有太大兴趣，那应用数学系当然就是说你可能对理论你会有兴趣，可能没有像说纯数的这么深刻，而且可能就是对于说用在什么地方上面，就纯数人可能会比较有兴趣说哎，我这些例如现在是我要用在什么地方，或者说是分析可以用在什么地方。好，那在数学系可能一开始可能比较不会注重这些东西，可能只是想说哎，这些东西怎么证明，所以我觉得差别大概是这样子吧。